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离开配音魅力减半，陈星旭新剧原声太出戏，任嘉伦、诚意吐字不清。刷了3集陈星旭和李兰迪主演的《星落凝成糖》，这部剧堪称是仙侠版的《上错花轿嫁对郎》。剧情还算搞笑，但陈星旭的原声一出，就让人忍不住出戏。陈星旭饰演的少典有情是天地之子，是个十足的社恐，年满2700岁，但这年龄只相当于普通人类的27岁。不过，陈星旭正气十足的声音一出来，反倒给他增加了辈分，听声音不像是女主的夫君，反而像是爹。在4月14日发布的预告版本里，少典有情这一角色使用了配音，至少能听出是青年男子的声线，比较符合仙气飘飘神君的清冷感，更加适配。陈星旭的原声则更加低沉粗犷，一股憨憨的感觉，不少网友形容他的原声像水牛。上一个被称作水牛的还是张凌赫的歌声。去年发布的预告片，陈星旭的原声就被不少人吐槽违和感太强，缺少仙侠感，建议剧组用配音。今年的预告剧组对声音也做了调整，但不知道为何播出时仍然使用了糟糕的原声，影响了观众的观剧体验。在东宫里，陈星旭饰演的李成银，配音是彭瑶老师，让我一度以为这就是陈星旭本人的声音。所以当我听到陈星旭和彭小苒在剧外对唱，把一首情歌唱成了军歌，我大为震惊，并庆幸还好剧组使用了配音老师，不然李成银这个角色不会至今还让人念念不忘。可见，一个贴合演员外形和剧情的配音，对于一个角色，甚至一部剧来说，起到了关键的加成的作用。《甄嬛传》中，孙俪在拍戏时原声不算差，但跟季关林的声音比起来，依然逊色不少。配音演员对于声线的处理更在行，不同情绪下声音的调整，都是一般演员所比不上的。为了更好的播出效果，剧组选择配音也是在情理之中。从去年开始，广电局发布的文件里，将专业配音成本改为由演员方承担。如演员方无法按照甲方要求完成配音工作的，演员方同意甲方有权为演员方出演角色选择专业配音进行配音，相应成本由演员方承担，或在支付给演员方的片酬中予以扣除。在这之后，一方面是因为需要演员本人支付配音演员的成本，另一方面演员也想借这个机会立一下敬业人设，同时扭转一些观众认为演员是配音演员脸替的观念，导致冒出一堆演员使用原声的剧集。但不管在播出之前，有的剧组再怎么标榜原声和诚意满满，听到声音的那一刻，依然让人劝退。任嘉伦在2025年初因为一部《锦衣之下》再次翻红，阿杰的配音也起到了很大一部分作用。谁当时没迷过冷面阎王的陆大人呢？周生如故中，任嘉伦依然使用了配音，凸显了古代部分小南陈王的贵气。到了现代部分，任嘉伦换上了自己的原声，有气无力的声音，总让我感觉他身体不太好。到了请君里更糟糕，任嘉伦的原声完全听不出情绪的变化，讲台词就像背课本，基本的断句也不会。就算是 AI 配音来讲台词，都比他好上一大截。作为新晋人气小生的诚意，同样也有原声台词差的毛病。2025年暑假爆火的《琉璃》，诚意饰演的男主雨思凤，配音老师也是阿杰。杰大的音色很有苏感和少年气，诠释出了雨思凤的深情。但在去年播出的《底线》中，全员都用了原声。就属诚意的原声台词最差，不但鼻音很重，还存在声音一会大一会小，吐字不清楚的毛病。虽然列举了3位原声台词稍差的演员，
但新生代演员中，原声台词功底过硬的演员并不缺。李代坤在《山河令》中饰演的蝎王，全程使用原声，情绪饱满，非常专业。看来私底下花了不少时间来研究配音，连阿杰都夸赞过他的台词，难怪被称为729编外人员。张新成不管是在古装剧还是现代剧，都采用了自己的原声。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《冰糖炖雪梨》中，小时候和长大后的声音反差极大，充满喜感。变成你的那一天里，跟女主身体互换之后，娇俏的声音有点好笑又有点可爱。很多粉丝不甘心自家偶像成为配音演员的脸替，那你们的呼吁自家偶像争气一点，在台词上投入更多精力去练习。配音演员除了配电视剧，还有广播剧、动漫等业务，并不缺电视剧配音这份活，所以粉丝也不要嫌弃配音演员抢了演员的风头。一部剧为了达到最完美的效果，肯定会有多方取舍，原声不能满足需求，配音就场也无可厚非。以前的演员考核要考声台形表，也就是声乐、台词、形体和表演，台词的比重并不低，演员的台词功底是必备技能。如果真的台词差到污染观众耳朵的地步，该用配音就用配音。粉丝可以看着自家偶像一点点进步，但观众凭什么为不合格的原声买单呢？娱乐圈那点事儿，说白了就是一场大型变脸秀。古偶剧里的男主角，一个个都水灵的跟假人似的，要我说，背后没点科技狠活，谁信啊？最近，程毅、任嘉伦、徐凯这几位古装钉子户又被拎出来示众了。没办法，谁让他们靠脸吃饭呢？观众又不是瞎子，谁是天生丽质，谁是后天加工，心里门儿清。先说说程毅，这位哥的眼睛那可真是绝了，琉璃里那滴泪直接给送上了神坛。但你细品，这眼睛是不是有点太标准了？那眼角那个沟啊，卧蚕那个饱满啊，活脱脱就是照着古代美人图画出来的。你说这是天生的？我只能呵呵一笑。在这个颜值级王道的圈子里，谁不想有双能勾魂摄魄的眼睛？再看任嘉伦，这位哥的狗狗眼简直就是个少女心收割机。